男人故意捂住嘴巴咳嗽不止，随后把用过的毛巾丢进垃圾桶。而在他离开的同时，一个小伙也急匆匆地走了过来，接着迅速将里面的毛巾拿走。原来男人是在以此给组织传递情报，因为他刚打听到敲诈自己的哨兵写了一封举报信寄到了特务科，如果一旦被特务得知，那自己的卧底身份就会彻底暴露，所以必须要赶在特务之前截取信件。而看到毛巾的老钱也很快明白了宋卓文的意思，于是便立马打电话给潜伏在邮局的小魏。孙安平今天投递过一封信，基本上确定是寄给关雪的，你快想办法拦住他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与此同时，收到指令的小魏就开始注意今天的信件，果然在其中发现了崔安平的那封举报信，于是他便趁着同事不注意之时，悄悄将信件塞进了口袋里。可就在一切都按计划进行时，不料收到消息的特务却来到了邮局，并且要拿走寄给特务科的所有邮件。见此情景的小魏瞬间慌了神，于是转头就朝外面跑去。哎，站住！别跑！